嗨，你好，我是玲玲。这次疫情的爆发，让大家在闲暇之余也体会了一次谣言风暴。一个是真敢说啊，一个是真敢信啊。什么是谣言？我要引用一句话：谣言不等于假消息，它只是信息的黑市。消息假不假是另外一回事。谣言作为一种信息，因为它有价值，所以被传播，而一般来自官方渠道之外，往往诞生于事情悬而未决的间隙。当官方媒体还来不及解释，或者还没有解释的时候，谣言就会来填补这个空缺。因为官方媒体求证核实需要时间，而谣言不需要，所以它传播很快。每当热点发生的时候，总有一波人想要收割流量。那么假的谣言是怎样被制造出来的呢？我们先从制造者的角度来看一下，什么样的谣言容易被传播。我总结为3个情感点：热情、同情和色情。后2个不难理解，但是我把热情分为正负不同的2种热情。什么是正热情呢？激情励志的，比如成功学、女权主义以及爱国主义之类的。什么是负热情呢？主要是愤怒，一般是因为不公平感，追求正义感。比如遇到一些恶性案件或者是贪腐案件的时候，就很容易激发这种愤怒。应对这3种情感点，标题党就是这么诞生的。我举几个典型的例子，比如我的天哪，小叔子和嫂子居然干这种事，或者救救这个孩子吧，遭继母暴打，父亲却视而不见。再或者全中国人民都愤怒了，叉叉国居然提出这样的要求。这些标题党虽然千篇一律，但是屡试不爽，而且能击中大部分人的情感点，以至于有些人根本不看内容就直接转发的。讲完标题，我们再来看内容。以超短视频为例，某音和某手，一个15秒的视频，你可能看到一个男人正在暴打一位女性，于是有人会怒转，并且评论丧尽天良。可是这件事情可能是这个样子，这位女性可能侮辱了这位男性的母亲，于是就会有人评论活该被打。还没完，更早的情况可能是这位男性的母亲可能偷了这位女性的钱包，于是这个时候大部分人都会。这就是短视频内容容易造成的问题，不管是有意还是无意的剪切，一条视频是无法还原整个事件的。而且短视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你很难判断这件事情是不是当下发生的。比方说有人发了一条校园暴力的视频，引起舆论的反响，你往往会发现在这段时间会突然出现很多类似的视频，充斥整个网络。很多视频可能是很久之前发生过的，甚至可能是假的视频，但是这些视频会变成新的热点，他们利用的就是同情心和人们的愤怒。不过一般你可以通过主角的穿着、画面的质量以及作者的描述来看出一些端倪。我们再来看一下图文报道，很多公众号发出来的文章里面的图片一看就是经过多次的修改，所以一般他们的清晰度会非常低，甚至有一些文章是直接截图，文字也已经不清楚了。这些都属于十分粗略的拼凑，可能文章的原出处早就已经面目全非了。而这篇文章如果是主要以主观臆测和情绪化描述为主，而讲述客观的事实很少，也没啥依据，这种报道你基本都不用看完，非常浪费时间和感情。说完谣言的制造，我们再来聊一下人为什么会相信谣言。第一个是认知的断层。首先，信息本身的真假不是由信息来决定的，完全是靠人的主观判断来决定的。那么这种判断是怎么来的呢？从一个人的认知而来，而人的认知是他接触到的信息和他学习过的知识以及人生经历的总和。我举个双黄连的例子，我相信大部分人在看到这条消息的时候，也就是笑一笑。去排队买断货的肯定是缺乏相关认识的中老年人，这个就是认知断层。年轻人和老年人的知识结构是不一样的，而且想说服一个成年人是很难的事情，因为他的认知和思维模式已经固化了，所以也就会出现年轻人日常蹦迪，但是关键时刻会自觉隔离，而老年人日常养生，但是关键时刻，哎呀，不戴口罩没事。第二，人们更相信他们愿意相信的信息，而不是信息的真假。与其说人们相信谣言，不如说是谣言顺应了人的心理。比如当一个人经常听到过官员的行为不端，于是当他再看到类似消息的时候，他会更容易相信这是一条真实的信息，而以往形成的刻板印象会让他有选择性记忆，主动放大一些信息，主动忽略一些信息。是的，人看到的都是已经被自己的大脑加工处理过后的信息。亲爱的们，这就是人神奇的地方，而且你根本控制不住。而谣言是经过非常多次主观加工之后的产物，所以即便有时候有官方辟谣，人们依旧还是更愿意相信原来他们愿意相信的，而不是那个官方说法。第三，环境影响。每个人都有认知局限，比如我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我这几根头发为什么可以反重力的生长，而周围人的一致反应以及合群的本能是非常让人容易失去理性和判断力的。而且这些信息你躲都躲不开，比方说群发的、朋友圈转发的，还有上了头条的各种公众号的，怎么样才能不被带节奏呢？以下纯属个人观点。
首先，我们每天接收到的信息都是经过主观加工的，但是不要忘记，你可以对任何信息提出质疑，没有谁要求你一定要相信。但是既然质疑了，就记得去验证。如果你没有时间去验证，就不要轻易的传播，因为一般是假消息的话，1-2天之后就会有真相。第二，保持理性很难，环境影响你躲不掉，但是提高认知以及逻辑分析，可以快速的帮你过滤掉一些假消息。比如前段时间有一个疫区国的概念，我听到这个消息的第一反应就是我没听说过这个概念，于是我去世界卫生组织的官网去查，我也没有看到过相关的历史记录。还有一个非常不合逻辑的地方，就是这是一个世界级的组织，一般来说像这种组织的理念都很强调人权，强调平等，所以他怎么可能会提出一个这么带有歧视性的提议呢？这是我质疑的地方。然后后来这个谣言就不攻自破了，所以在接受消息的时候不要放弃思考，可以多思考一下。我总结一下，谣言的方式千万条，一个人的认知和他的刻板印象会决定他会不会相信这条谣言。如果你本身就质疑，先别着急表态和转发，时间会给你答案。我们的同情心，我们的正义感都是社会的财富，是用来感受爱和给予爱的，所以要保护好它，不要被滥用。以上是我今天的内容，记得给我投币、点赞和收藏，请以后一起保持好奇。我们下次再见，拜。